Vengeance Prime must do this. 动力跃迁至任何地方，跑。也可以倒。Go。 他妈的违禁品，操！他妈的游戏死机了！啊，这时候忘了违禁品这玩意儿，我操！我把低温实验室打完了，然后游戏死机。你怎么又不经常存档？我他妈两分钟存个档现在。有，我刚进来的时候存，是之后，谁能打？ 不是能打也不打，我为什么要打人家？因为你不打他，他就打你。那我跑，我先，我他妈都不知道怎么回事呢，为什么要贸然攻击呢？那你被打。正当防卫。我正当防卫，对于你摸得清对方是啥的时候，是真的，我都不知道对方是什么东西，是不是？对。 我也不知道他是什么东西，就像那种低一类接触一样的，我他妈的最好是别动，先能跑跑看看怎么回事儿再说。自从我发现他能把他盾打掉之后，又要出。
现在违禁品应该不会啊，就算有，等会儿可以，我只要放货仓里就行。说实话。After this, on all, yeah. We're clear. Retro is firing. Orbit stabilized.舍弃对知识的追求，岂不就是舍弃人类最根本的好奇心？不可能，绝不可能，绝不可能。那不就是放弃人类的身份吗？最不可能就是让人类失去好奇心，绝对不可能。怎么又在这里？好。哎我去，怎么回事？前面什么东西啊？哎，不是这 bug， bug， 这卡船舱底下。哦，就是船太长了嘛。我以前的船也这样，靠。不是船太长，是那个就是出舱口离那个停机坪边缘太近了。不是，把那个出舱口往后挪一格。所以整个杯赛的人测试的时候，他们测不出来这毛病，我不信呢。自宾赛吹什么呢？在那里什么整个微软人都来 QA， 你整个微软的人都找不到这种他妈的必出的 bug 是吧？你在搞笑吗？现在真的很离谱，我操！What can I do for you？ 哦，我看微软的 Windows 的 bug 程度，我看也确实估计是找不出来。不是这种 bug 它不严重，但它每次必触发，这种必触发的 bug 怎么可能不修呢？我不理解。就只要你船大，必触发。
只要你用这个起落架必触发，每一次每一次我在新亚降落都这样的，没有一次是例外。你说这怎么可能测不出来呢？就没有一个人见一艘大船在新亚用这个驾驶舱降落这么强？所有做 QA 的人，现在很多游戏里的一些 bug 都让你觉得难以置信，就没有人查出来，你知道吗？嗯，之前我记得哪我每个游戏我都这么说过，我感觉就每一个游戏都有一些 bug 会让我觉得啊，这怎么都没查出来过，感觉每一个现在都是这样子。哇，这个站在船里，你把那个出舱口挪下位置，它就不站在船底。瓦斯哥会在你登船之后垂直向上走，走到哪里就是哪里，你只要把出舱。我穿着 NASA 科学家的衣服呢，太应景了，我靠。How is Neon? Are you okay? 我低温实验室。No. Wait, what happened? Who was after you?Take a look at the ship's sensor data. I think everybody needs to see this. All right, I'll start transferring the data over now. Let me just bring it up on the table. 啊，这个是人片里那个会议的地方，原来在这里。Is that? 哦呦。Is that a prototype? No, that material isn't anything we. What the? Everyone, come take a look at this. 都来了。开会了，开会了。That's no faction vessel or Crimson Fleet. Secret military tech, maybe? No United Colonies Admiral approved that starship design. They call themselves Star. Demand. Starborn.我怎么还戴着口罩啊？等一下。And over the artifact, like we were children, playing with their parents' things. NASA， 这 NASA 的标能不能用某种方法拍进去？它在正面不太好拍，这边。它是背后有个NASA。
What do people know? Any offshoot groups go by that name? Not in any corner of the settled systems I've seen. Maybe a distant human colony finally popping its head up. Another house for Rune? I very much doubt that. We ignoring the obvious here? A heretofore unknown group who just happens to know about the artifacts. I'm just gonna say it. Intelligent alien life, or extra-dimensional beings. The original creators from the furthest fringes of space. Or beyond even that. Is the metaphor of avenging angels coming down to keep humanity from forbidden knowledge not apt here? So, we have a lot of theories, but nothing concrete. Except that they're after the artifacts, and they're willing to take them by force. You do have a way with words. I knew our little family was gaining a class act when I shoved that artifact in your hands. 全都喜欢这样，可还行。Start analyzing all the data from the ship sensors. The gravitational wave they caused, scans of their weapons, shields, everything. We're in the dark. We need to learn anything about them we can, including some way to fight them if necessary. Until then, we stay the course. Collect the artifacts. It's even more important now that an intelligence we don't know or understand is looking for them. That ship could be anywhere in deep space. Even if we got lucky, a single grav jump and we'd lose them. All we can do is be more cautious, but we are not stopping. This could end up being a race we don't want to lose. Vladimir, has the eye picked up anything new? Some glints of shine in the dark. Ready to hand them out as soon as you please. All right. Good luck, everyone. And be careful out there. I'd like to talk to you about something. Chance. You got my undivided attention. 又上来几片。Heaven is having a smooth running ship with a crew of friends.他们画的都像行星轨道一样。他刚才给了我个改进型头盔啊。嗯，对。那我衣服呢？哎，我他妈的，你给我个衣服行不行啊？啊，一件件给。操，真抠门啊！抠死了。Oh, sorry. Was just doing some math in my head. Trade the gaps with you. You had a hell of a shake getting bullied in the void. Starborn sure know how to make an entrance. Ready to head back out there? The Eye can help you find the artifacts, but I'm afraid she's blind to our new competitor. No telling the exact number, but they're getting harder to find.Got some equipment, repairs, and upgrades on the making do list. The Eye straining to her limits these days. Straining. The Eye straining. Double check the safety and locks wherever you go, okay? Exploration's dangerous, even without some nefarious group trying to kill you. Good luck out there on the fringe. Find myself thinking of the fleet.You know you can take a mark. You don't open comms. It's all storm and fire and sifting the wreckage after it's over. What? But if you're not so sure, you play the bully's gambit. Hope they don't challenge the threats you throw at them. Sound familiar? Thoughts taking a stroll through my mind is all.A striker lurking in the shadows has good reason to hide. Won't be easy to drag them into the light. Got one.
I'd go into the astronomical charting data with you, but clear as day just to point you right to it. I feel like I've been waiting my whole life for this. Constellation, the artifacts. That doesn't sound crazy, does it? There's certainly precedent, isn't there? We've been operating for a while now on the fringes of what we, I mean humans, know and understand. Why rule anything out? I just think we should be open-minded, keep everything on the table. You could argue we've been veering into the supernatural for a while now. You yourself have powers that seem to defy logical explanation. It's the argument I have with Walter every other week. Science and reason have their place, but so does faith. We have all of them at our disposal, and I don't for one second believe they're mutually exclusive. Take care of yourself. Guess it's been a while. Why? Oh, I just don't know how he does it. Up there all alone for so long. 真的有撞上的音效，但是我觉得就是不值。我也觉得。As much as I love uncovering new questions, I wouldn't mind if you answered. Ever since I got here, this has felt like home. These people are family. I hope it feels that way for you too. You mean what could be the biggest discovery in the history of humanity? Yeah, I've got some thoughts. Scans are still inconclusive, but I think we've seen enough to know that we're dealing with something potentially even more unusual than the artifacts. There are so many questions beyond just who are they? How did they find you? How do they know about the artifacts? Why has no one ever seen them before? They did openly threaten you, as I understand it. I'd say that's something to worry about. It was one thing when this was just about us investigating the artifacts. A weird phenomenon that didn't come with creepy threats or questions about aliens or whatever it is that's going on now. I know we'll figure it all out in the end. It's just kind of a lot right now. Stay safe, okay? 事情越来越纠缠不清。这个玩意是吧 ？Sir, curious feeling, knowing that you've seen something that no one else has, that you know something no one else does. Until next time.Well, I suppose that station in orbit has more than paid for itself at this point. Oh, right. I was afraid you were going to bring that up again. Very well. Let's see if I embarrass myself or not. My colleagues, I venture out into the darkness of space once again. Many of you have expressed concern. At my age, you say, surely the risks are too great.Surely Sebastian Banks has earned a rest. Nonsense, I say. To go out into the unknown, to brave the possibility of never coming back, to ignite the spark of hope that humanity will find answers out there in the stars, that is all I have ever wanted. If this last expedition is my time, then I say,I have been fortunate. I have been fortunate to leave, surrounded by people who could not be more different from one another, but who share a common purpose. That, dare I say, I am fortunate. My soul has a home it can always come back to. And that was the last thing Sebastian Banks ever said in the lodge. 点燃希望的火花。And Constellation has been waiting for him to come home ever since.
I want you to know I was very impressed with your work back on Neon. There's no fooling you. Don't worry, this is a much lower stake opportunity. My Star Yard's been having a little trouble getting our next project off the ground. I need someone capable and decisive to step in and steer it in the right direction. Interested? As you know, I'm a busy man, running a company, helping to manage Constellation's financial needs. It doesn't leave me with much time to get into the weeds with every little business venture that comes my way. Besides, think of this as a rare opportunity to help shape the future of a major consumer brand. Love the enthusiasm. I knew there was a reason I picked you to help with this project. It's a new ship. We want to diversify our fleet. Now, I don't know why the people I pay very handsomely to come up with new designs can't seem to get out of the R&D phase. And frankly, I don't care. I just want someone, you, to go there and show them how it's done. 冰箭设计. R&D needs to happen first, whenever work starts on a new project. It's a natural stalling point, since we need to make so many big decisions. In this case, we're talking about looking at our existing fleet of ships and using data we've gathered to see what consumers want. But of course, each member of the R&D team can interpret that data to suit their own confirmation bias. I'm guessing that's what we're seeing here. I did not. Part of the problem is that my designers seem to be having trouble agreeing on a plan. I should mention that you're not there to make design decisions. You're there to get the project back on track and help guide them. So, ideally, you're not adding to the problem. Excellent. I'll send word ahead to the project lead, Jules Degante, that you're taking point. They'll all be instructed to listen to you and follow your direction. I expect big things from you, so I'm excited to see what you manage to deliver. I don't believe you'll let me down. 怎么又来个任务？一堆。 这个支线。 Not my first time in a hostile negotiation, as you well know. Admittedly, I usually know more about who I'm facing off against. I'm very interested in what Noelle can learn from the scans. The technology on that ship was impressive, to say the least. If there's a chance, we could learn enough to duplicate some of it. 公平竞争. That's certainly true. And it also wouldn't hurt to give Stroud Eklund an advantage. 这就是为什么我游戏基本都不用键鼠玩，就是因为震动，没有别的。说实话，不是别的原因，就是因为震动。就震动，就是尤其就不是射击游戏，就其实倒是我个人就无所谓。如果是射击游戏的话，我习惯了手柄以后，我完全无法接受，就是我打出去一枪，我的就是我实际上身体我感受不到东西，我已经接受不了这件事，我会觉得特别特别怪。 啊，为什么我开枪没有反应？就是我都已经不认为就屏幕上的那个子弹打出去是反应了。我现在就是你习惯以后，你的潜意识里会认为我的手应该感受到些东西。一旦我没感受到东西，我就接受不了。所以我现在就是但凡有射击的，全都是用手柄玩。嗯，直到有一天，如果有一天键鼠出了一个鼠标，有那个震动反馈，但是鼠标有震动反馈，那会。 那是不是干扰鼠标那个底下那个？所以这件事情真说，这个啊，没办法。但要我桌子震动就好。不是，那你瞄不准了吗？就鼠标的存在，就是因为它瞄得准。但是因为它瞄得准，所以它受那个干扰，就是它的敏感度更高，它一旦抖起来，那就会严重影响你的游戏体验。那不像手柄，手柄的摇杆本来就没那么敏感，所以它以牺牲精准度为代价，能加上震动。那鼠标这怎么办呢？ 就是我觉得到现在都没有人做震动鼠标，应该是有原因的嘛，否则这东西不早就有了，应该靠，可能就是坐着发现完蛋，一震就你就那个就瞄不准了，这我只能这么理解。
记得你是遇到过，就是说有个人咖啡机坏了，于是把那些机器人改造成行走的咖啡机。对啊，记得这个。然后我在旁边那个机器人尸体上拿到了一杯咖啡。对对对，有。哥，那你那个也有。我觉得手柄和键鼠就是代价吧，换。手柄的射击手感更舒服，键鼠的精准度更好，那就看你自己的选择。那我是键鼠。我是一直认为射击手感优于精准度，因为首先我不玩 PVP 游戏，咱先说明白这个，那就无所谓了。就精准度对我来说唯一就是就差不多就行，因为我用手柄用习惯了嘛，对吧，我用手柄用习惯了，我也不是说打不中，就在可接受范围内，我肯定是你会去愿意牺牲精准度换手感，就是所以我会选择手柄。然后手柄其实你用的越多，你越习惯以后，其实慢慢的你就打得准了。你看我玩星空都是用手柄，大家看我直播也好像应该也没有感觉到就是哪里说打不准吧，很少吧，基本情况下都是指哪打哪。所以你要说比键鼠肯定，但是它就是一个 RPG 游戏，这也不重要，说实话，反而是这个手感能提升非常大，手感能提升非常大。第一人称我是真打，第三人称那就是没打习惯。说实话，这东西我也不想，这东西我也不想花的时间去。对，但这东西就是你要花时间去习惯，就是否则我当时第一次用手柄的时候玩的游戏其实不是光环，是战地四。我操，打的我什么东西都打不中。我刚开始用手柄的时候，我什么都打不中，然后我硬着头皮打，因为当时我的电脑玩不了那游戏，我电脑很拉嘛。我当时专门家里买了个 Xbox。就是打游戏用，我要是不用 Xbox 我就玩不了那游戏，所以我当时硬着头皮打，结果打着，然后后来又打了光环，然后就我操，突然就感觉任督二脉突然他妈通了后面，然后就一直用手柄用到现在，就没有任何问题。像我打那些 PVP 游戏，什么光环，包括以前打 Apex， 也除了 CSGO 以外，我走错楼了，我除了 CSGO 以外，我PVP 也全都用的是手柄，也没什么问题。嗯，这边键鼠的话，我主要是有一些 SIM 游戏，城市天际线、模拟人生之类的，我还是要用那个键鼠的，那些游戏手柄不行反而。但是对于这种第一人称或第三人称游戏，我一般都是用那个手柄，除非是模拟游戏。我都是用手柄，像那些合金装备那些我都用。谁用手柄玩《城市天际线》就是折磨自己。说不定二他会做得好，不做不好，一辈永远也做不好。就是它的基础逻辑和手柄就是反的，因为它不是有主机版，你可以试试，大家可以试试它的主机版就知道。是，你能玩，但是你如果知道原本你用键鼠玩它的感觉是什么样子的话，你就完全接受不了。这什么呀？这真不行。嗯。包括用手柄玩《模拟人生》也是，是有主机版，但是这个实在是我去，实在是难受。所以他酒吧会刷人吗？我们先来验证一下。我觉得不会吧。希望他会。哎，会会，我操，他会无限刷人。
我去把超赞人。那你哨站确实能填满的，这意思是你每次，我上次都招完了，我上次把所有人都招完了，现在又多出来俩。带名字的肯定不会刷。对，那是，那刷的就是不带名字，但是他确实会刷。那，哎，他有这个主线获得能力，他有时候不提示你，就可以跟他交谈，照样跟他交谈的。啊？我交谈了。就是、那个之前他没让我去交谈，那我去跟他。Hello, We have lift off. 对啊，建筑现在是没法回头。And just like that, we're in space. 现在我需要前往南河三，看看下一个能力是什么。每次找这个能力就像那个圣诞节拆礼物一样，你永远不知道盒子里是啥，所以我特别的好奇。 我想看看是什么，下一个玩具是什么，下一个玩具是什么。 Well, you didn't put us into a planet, so we must be in the right place. 南河三。哇啊，今天怎么回事？我要重启一下电脑的。我的。Let's put this bird on the ground. 安德烈亚在哪儿？他们应该都在起居舱，我去看。哦，就在这里。So, what's new with you today? 哎。Never would I have met. 这特效也太他妈搞笑了。I suppose this proves that idea succinctly. Regardless of how impossible they may have seemed before now, I must say that I do not like being threatened by anyone. 觉得还是得，是不是重启的电？If so, what would that be? 电脑隔一段时间是要重启，会有出各种奇葩问题。Clearly, these starborn are connected to the artifacts, which would mean that they are also connected to that temple you found. Did they make these things? Have they?appropriated them. This all implies there is something more, something. 昨天我传九七视频，传了两次，传到一半直接那个浏览器就崩了，然后我重启了。就我一周没有重启过电脑，一周没有关过。就隔一段它就会就慢，越久不关机，这就感觉越是要出问题。我这个也是。I'm never worried, cautious perhaps. It has always been necessary to prepare for the unexpected.This is just a bit more unexpected than usual. It seems to be how things go here in Constellation. 放个水。Yes. Given our first interaction with them, that seems likely. We will need to be on our guard from now on. They seem to know much about us. Perhaps we can learn more about them to make it even. Whether we learn more or not, I now have a difficult decision to make.I must decide whether to report this to House Baron. My agreement with Sarah was that I would withhold information about the artifacts until we knew more. I certainly do now. But to inform them of this, I must also admit that I have not reported all that I have seen to this point.Before it matters what Sarah will allow,
I must first decide for myself what is right. Yes, perhaps that is for the best. I would not wish to send them information now that turns out to be incorrect later. I do appreciate that I can trust you with this. It is good to have someone to talk to. 咨询费。Then I shall be sure and acquire enough credits to continue soliciting advice. We should return to our search then. There's still so much to do. I was just thinking about you. Indeed I do. All yours. Of course. Are you ready? Sometimes I just want to turn off the grav drive so we can float around. Worried?No, I think it's fascinating. I know they maybe seem scary at first, but what if it's just a threat display? You know how lots of species will puff themselves up or show off their teeth and growl to scare off anything they don't like. I don't know. I'm just a kid. I just thought maybe we shouldn't assume the worst.Yeah, but all sorts of people say my dad makes a bad impression, and he gets by just fine. He sure gets sounds by like just... we haven't seen the last of them, so I guess we'll see what happens. Bye! Hey, I'll take that for you. 他身上没有多余的东西。Bye, Captain. No breathable atmosphere.A little extra excitement, eh? Hello, love. I am so grateful for you. Good day, Captain. 南河山零下40度，高氮气，怪不得是蓝色。四个特征，我靠！其中一个是重力异常点，这不神庙吗？这也太好找了吧？怎么一出门就是啊，姐儿？今儿这扫描器都不用开，但是神庙神庙懒了，神庙摆了，今天连找都不需要找。确实，开个大不了开个照相模式上天。哎，就在我旁边。不是我一出门就在那杵着，根本就连看都不用看，好。我还说开照相模式看一下，结果发现就离我可能就两三百米。我找矿都比找神庙难。这地方也蓝色大气。氮气好像都是这样子，氮气大气的星球恒星的光会通过大气层出来的，会是蓝色的。见到好多这样的星球，倒也不是很多，见到有几颗。天仓五八米，人电钮不是这名字原文，我好奇英文原文到底是啥呀？缪，哦不对哦，缪是缪，神电钮啥呀神？啊，这名字是怎么回事？它应该也是就是阿尔法贝塔那一串罗马文。那钮是什么东西？有，应该也有一个对应。怎么平时不经常用？哦，希腊字母，原来如此。希腊，多。哎，我他妈的阿尔法贝塔罗斯。啊，入口被挡住了，这个还。没有。
电背背。手柄震的好爽，一进来的那个东西启动的时候。他们说撞到五个就够了。那样你要来得及撞到五。我都没感觉到。我一般都来不及，我一般都来不及。是吗？感觉有时候确实五个好像就完事，但有时候又不止。晚了。夸张。这是，哎，明明撞到了，但他就选，却选，这是什么撞到？我操 ！What the fuck？ 嗯，强迫暂时放下武器，给你，这是给你试手的是吧？他妈的没有用，我靠 ！What the fuck is this？这什么玩意儿啊？这是大棒，大棒！这我可能没知识没说。微型炮扒不出来，不知道这什么玩意儿。什么叫微型炮？它的迷你杠。哦，那不是普通的迷你杠。我现在没有那个，你要偷窃 perk 到后面才能扒武器。现在只能扒弹药。到最后，最后，云就有。伤害有点低。不打。人家是守护者。我不，不明不白的时候我不打，我不打死。我要杀人必须明明白白、清清楚楚。知道前因后果，缘故来由，我才会下杀手，否则都非致命。希望你能一直这样。我现在对太空劫匪都是这样。嗯，对一次能力好。现在我对这帮玩意一无所知。希望你能保。又有这个矿，任务。首先，请不要说任何我在主线里还没有遇到的东西，好不好？先不看。啊！我进了人家的，他是守护者，我进了人家守护的神殿，也没跟人打招呼，把人东西吸了，我走了。那作为守护者，谁理亏啊？那人站在那里跟你说别进，你就不进了？那这种情况最好的办法不就是我进，但是我不杀你？就我知道我理亏，但我这东西我必须拿，但是我不杀你。
这是最起码我要做的事情，就是我不能用致命手段。这又不是我的家，我又没造这地方。你要是站我家门口不让我进去，那我绝对杀你。但是这不是我家，我都不知道这他妈是哪。而且我从来不在乎什么掉落物不掉落物，我玩 RPG 游戏为的第一是角色扮演，是扮演我想扮演的人，不是为了奖励装备这些玩意，我从来都不在乎这些东西。就是你有这些东西好，但如果这些东西干扰我 RP 了，那拜拜，什么东西我都不要，什么奖励我都无所谓。角色扮演对我来说最重要的就是玩角色扮演，就是我要成为我想成为的人，我不会让任何物质或者奖励或者东西去驱动我变成什么样子的。我对任何 RPG 游戏都是这样子。我们可以勘探一下这个星球。我绝对不会为了任何奖励去做我不想做的事情，就这样。除非这件事我正好想做，那更好。我都说了，我在不清不楚的情况下不会杀人，就这么简单。我必须自己搞明白这件事是怎么回事儿。再说，我他妈第一次遇到，鬼知道是怎么回事啊！我只知道是我进了一个不属于我的地方，然后拿了一样东西，这是我现在知道的事情。那里有一艘飞船，但是这附近没有别的特征了，我还是先回去一趟。但其实这个能力不就是交涉吗？不是吗？什么能力？造物主的平和啊，这不就交涉吗？就让敌人放下武器。那交涉也能让敌人放下武器，威胁也能让敌人放下武器。他不是那种交涉。那他什么意思？他是让敌人丢掉武器，然后他会上来抡拳头砸。操，那不还不如交涉呢？这玩意。他没有管，他没有纪律，他得是大。交涉，我想。什么凯纳之镜？还有货运箱。我怎么听成凯纳之镜？改进计划。对，我有，我还不如用自己的二分点呢，好吧？我本来那个快速拦位就有限，我觉得这就是最没用的其中一个技能。就是你会占掉一个快速拦位用这东西，它有一堆替代方法呢。电击枪你还能用在别的地方，然后它还不耗蓝条，你还能用别的那些交涉威胁什么的，你用它。这你说那个技能？对呀、啊、Beginning landing site。 这还挺好用。我有三种它的替代方法，而且那三种都不耗蓝能量，都不占，都不是为了专门这个功能会占快捷栏。那他，那就你就当做是缴械，不是就用起来太不方便了。我不可能为他占一个快捷栏，那么我就只能每次要进菜单把它调上，那也太费心了。那我直接用别的手段就完事了。这光是这个步骤我都不想用它，好吗？我武器跟技能是分开的。我手上的二分点不就是粗暴版的这技能？我靠！对，直接躺下了，还侥不侥幸，直接躺下了。二分点只能打一两个。啊？
二分点只能打一个弹夹，不也只能打一个？但二分点我有他妈六千多发子弹啊！一个弹夹。这是一个典型的氮气星球，有着粉色的天空和蓝色的日出日落。现在是六点，早上六点，这是日出，这是日出哎，我看。一幅简单而又漂亮的画啊，不是什么画，照片。那最好竖着拍。加一点饱和，稍微加一点饱和。这把枪真好看啊，这个硬核目标。大狙。我靠，大狙，不错。Combat Tech 家的武器真好看，我就喜欢这感觉，特别有掠食里面武器的感觉。而且他家这个二分点也好看。我靠，我发现我很多基本是喜欢的武器，要么来自 Combat Tech， 要么来自啦。基本就那三家吧 ，Lorando 这个 AA 不是那个 AA 九九是谁家来着？我又忘了。充值的那一家。AA 九九是谁家的？好忘了。化学特征。这什么东西？这水安全哎，零下四十度倒确实也不是很。也不是很冷。
哎，这不完美吗？我操，太完美了，太完美了。换个武器。我从来没系统学过摄影，我只是喜欢，所以平时自己会狂拍照，但是我没有系统性的学过这个东西。再来一张有色的。但我学到的基础的一点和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在90%的情况下，长焦永远比广角好，拍出来的质感。就不用解释别的，就90%的情况下，只要能不用广角镜头就不要用广角。注意这边说的不是超广角，我说的是默认的那个 FOV， 默认的那个焦段。就比如说你看你开、你进这个摄影模式的时候，它默认给你的这个，你能不用这个焦段，就是简单来说就是视野角度，视野角度能小就小。如果你，但是这也不是所有时候，就偶尔有的时候，比如说你拍一个器具星，然后它特别你想彰显的特别特别大，然后你可以拉远，哎，这种时候做一个那种特别有张力的摄影。但是90%的情况下都是一定把这个保持在半数以下，行吗？把你的 focal length， 把你的焦段保持在半数以下。简单来说，这样会增强一切东西的质感，一切东西的质感。然后一定要把景深打开，当然景深不要过了。比如说你看这个地方，你要拍人的主体，旁边的那个石头有点烦人，那你就把这个拉进来。哎，稍微拉大一点，反正就最基本的是这几个，最基本的就是尽可能避免广角。咱们这边拍一个坐在这里的，这把枪要收起来，这把枪太长。如果能找到个 framing 的话，其实更好。但是这个地方我觉得，我想想，你不是21:9用不了什么？不是，你说什么 framing？ framing 意思是用前景创造出景，创造出层次关系。我以为你要用那个像，比如说我们可以利用这两块石头创建一种层次关系。
回去这两块石头他妈的这有点尖啊，不是很自然，我靠，效果没有那么好，他们两个有点太不圆了。你打一个那个什么，不是，这一点会导致这个东西太突兀，就是没法达到那种像背景一样的处理，导致你不自觉的会去看它那个尖锐的边，主要是这一点会影响照片的质感。打那个 landscape overhaul 效果。哎，温暖的池塘，甲烷和氨，我操，硫磺，那这个地方臭不可闻啊！等等，但是硫磺不就意味着是温泉吗？持续的这个地方零下40度，这真是温泉啊，说明这是温泉。可惜他妈的没有氧气，不能脱掉衣服来泡温泉，咱们只能隔着宇航服泡温泉了，安德烈亚。那也是温泉，再怎么泡那也是温泉，对吧？我把这枪给收起来。可惜泡宇航，穿着宇航服泡温泉没那味啊。那你脱了呀？妈的，这可不敢。过来，安德烈啊，来泡温泉。你什么意思啊？我不想跟你泡。你为什么要退半步啊？往后退半步的动作是认真的。你什么意思啊？咱们不是刚结婚吗？怎么这就闹别扭啊？我们还是度蜜月呢。不熟，我跟你不熟。哎，这氛围不就对了吗？这不就对了吗？温泉就是要这样泡啊。这两块石头挡着我拍照，我靠，烦死我。要是如果你脱了宇航服会马上死吗？不知道。我都在想，如果能卡这么一瞬间的是不是拍一张。不会，那你要不
那我安德烈亚不拖，你现在没法命令他拖，没有用。也拍你自己。啊？这就是拍两个人温泉，拍自己有啥意思？那为什么不给我加入？隔着宇航服也能感觉到热量，没有问题。嗯，所以他那个就是手表那个温度计不是实，要是像塞尔达那样是实时的。他咋实时的？他水都不是一个温度。它火都不是一个温度，它需要给每个星球的每个这些都做一套不一样的温度，我们就每个水池，比如说在这个炙热星球上这个温泉多少度，那个星球上温泉多少度，那个星球上温泉多少度，那个星球上这种水池多少度，那个星球上这种水池多少度。简单点就比如说你根据这个星球的温度来就有个数字，就比如说乘以 1.5 倍乘以2倍的倍数。他还要考虑经纬度呢，星球如果不做平均气温显示的话，那赤道的温度和极地的温度又不一样。我的天，我都不敢想这你就算把杯赛的人关到小黑屋里5年也没法把这池室温度系统做出来。当然你可以用 AI 系统，那是唯一的出路，但是不知道这东西怎么写。反正就他们如果要做这种系统，那肯定要靠 AI， 不可能手稿，这是肯定。嗯。哎，对，早晚不一样，天气不一样，经纬不一样，地点不一样，哦，化学元素不一样，你说对吧？不同液体的池子，在不同的天气里，在不同的经纬度，不同的星球上，它的温度肯定不一样吧？那什么时候什么温度，在哪个地方什么温度，哪种液体什么温度，哪种恒星，哎呦我的天，那恒星的距离，他现在能做的比较真的原因就是因为他那个用平均温度就省事嘛，就平均温度大家就差不多归几个恒星类型，就距离就完事了，就知道，然后看看这个恒星什么大气构成。但如果要做实时这个不太可能，我的天。这个他妈的离谱，要能做的。可惜纹理用不了，这一点非常之可惜呀。觉得还是原色比较好看，不是吗？有的时候你调滤镜会调了半天，发现啊、哦，好像原版更好看。是，因为它星球自带的。是。我反而用的最多的滤镜是黑白，有时候特别需要黑白，我感觉别的倒确实不怎么需要。安德烈亚的承诺礼物算任务，就是那个系统，它是可以在哨站里建造的。哦，这样。因为莎拉给的是他的狗牌，可以挂了墙。资料给的是他妈古刀。实时公转自转主要是因为
他必须要做这个，因为虽然说做这个确实不容易，而且还不容易被大家当做优点来看，但是太空 RPG 里确实也很少见的。但他毕设游戏必须要有昼夜循环嘛，就是必须要有昼夜循环。你说你要是一个地图上昼夜循环还算简单，那你要是到了太空，你要么做公转自转，要么你就要放弃昼夜循环。那质量效应是怎么做的？质量效应放弃了昼夜循环。当然仙女座虽然有昼夜循环，但是它也只有四个地图。那星空怎么办呢？这1000个星球100个星系，他尼玛的做了卫星行星恒星的真实自转公转。 Holy shit。这大瞄准镜，其实这个星球-40，也就是说你在星空里待久了以后，你对于星球的温度都开始概念都开始变了，就是因为有太多极端星球，你看，哎，-40度，温馨宜人，操！你不想想现实里-40度不冻死你？-40度，我觉得我能受。我去蒙特利尔的时候，好像-40度冻的，就是当然，那我没有宇航服啊，冷到我，当然就只有羽绒服，没有宇航服，然后出门那个风吹在脸上，就像刀一样，吹在手上。1分多钟2分钟就完全麻了，就我戴着手套，我他妈戴着手套。当时在蒙特利尔大街上走的时候，就那些路人都是，就是每隔过几家店就进去，就是因为当时是本地朋友带着我逛的嘛，他们就是这样，因为进去待几分钟暖和一下再出来，我操，这个。然后你能看到一些大厅，什么博物馆、艺术馆大厅里就一堆人，也不买票，就那里取会儿暖，然后再出去。-30度吧，我记得是那一年冬天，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反正很冷很冷，那是我经历过最冷的地方。我的天哪！冰鹿头。但是你再想想那些-几百度的呢，-几百度的呢，金星，人间他妈地狱，那帮人居然在上面有哨站，我操，什么材料啊这是？您这宇航服，大家别看它那个灾害保护很快就没了，但是它是怎么说？我觉得它是那种短效强高强度。输出就是它的持续的能效很短，可能是因为它电池我也不知道它是用什么，但是它能扛的那个温度温差之类的都非常的大了，已经不是我们现在这些，也不一定现在可能也有，比如说推进器上的材料，但是宇航服的话我们现在应该还没有这么离谱的宇航服吧，能让人在金星表面走路的，还能扛气压吗？气压也很大，不知道现在有没有能让你在金星表面漫步的技术。好，应该没有。
orbit. What next? Next. 下一个任务。神器。迪亚兹 VIC。而是索罗门科尔不仅是第一个出太阳系的，也是第一个也是发明重力推进器的人。那让我想起了 The Expanse 里那个叫什么来着，什么啊，我记得爱什么来着，什么坡，我忘了他名字了，对不起他名字，爱泼斯坦引擎啊。这前面这月亮，一提到月亮我就想起那个名字，虽然它是对的，但是你就是觉得很无法接受。地位一，我还以为你想说 Luna。 哎，以后这样，以后我跟所有人提到月亮的时候就说地位一。找茬子呗，中秋节了，赏地位一，地位一饼。今天的地位一格外的亮，格外的圆啊！抬头看看吧。Last night was这里没有神殿，这个是找那个神器。你接下来是不是要找两个？是的。找完两个神器先别交，先去申请去把你加成。哦，我懂。绿龟丸。一个人想什么？当然是一个人。可以和几个人结婚？你可以和一堆人谈恋爱，只要你不结婚，你可以和任何人谈恋爱，就你同时脚踏几条船。但结婚只能结一个，朋友。你这也太离谱了。你可以自由恋爱，说我不以结婚为目的谈恋爱，你可以啊直接谈一堆人。啊！这是什么？是卡了 bug 吧？不知道，不记得，有人提到过。对了，我有个挑战是要用喷气背包，我忘了，我杀敌要用喷气背包造成伤害那个。是喷倒敌人吧？对，不是，只要就是这喷火也算。到三级了，对。哦，刚把二级的那个就是击到二十。这把枪好用啊，这把硬核目标确实好用。啊！哎呀，我又忘了喷气背包了，我。你知道现在有了平衡以后跳的哦，不是，这是低重力，所以跳的有点高，不是很好。对，我最好在棚子里面跳，这样我跳不上去，我还能伤害他。
Always worth checking. 旧地球狩猎步枪。这些东西拿回去，我要开那个地球博物馆的，到时候越多越好。博战科技目录五，这正好能对这把枪一生效，哎，完美。嗯。哦，哦，我知道为什么我的机甲工厂一直都是未探索完成了。操，这地方有个洞啊！原来这种地方啊，我第一次知道机甲不是机甲坟场。我之前一直有一堆机甲坟场，我去了都说没有完成探索，我怎么找都不知道。结果是他妈有洞，行吧，败了。我操，这个我直接冲到他们船舱里去开跳，喷气背包，那我不就直接完成了吗？计划通啊，朋友们，计划通啊！开门！没跳。开门！完成了，哈哈，有多少伤害？500，就500。找一群人完成的巨快。我觉得他这个伤害本来也很，哦，人又多又，好。深海探索者，太空劫匪。OK 了，我可以点四了，完成了这个喷气背包。悬浮时子弹时间，我总算有了子弹时间了，好耶好耶！等我试验一下咱们新拿到的子弹时间。原来他妈这有洞，那我之前全漏了，怎么还有死困在洞穴里？瑟琳，我到这里搜刮什么破玩意？真是个馊主意！这些东西让人毛骨悚然。外面有那么多能带走的东西，派人进这里来干嘛？所以我想了个妙计，就是抽签。我以为我抽中短签的几率非常小，看来并不是。我很确定我在内出血，而且我真的动不了，所以没法独自离开这里。只希望那些混蛋在离开之前还记得我。我不知道你是怎么做到的，感谢你帮忙操纵抽签。那个混蛋不光还蒙在鼓里，认为抽签是自己的主意，也不可能活一尸两鸟。干得好，操！我说外面，当时我捡过外面这个，但是我没进过里面，所以我是抽什么签、啊？我也只捡到就是说什么抽签、啊？我现在知道了，操！这两帮人哦。机甲残骸。
这是原路返回的路吗？应该是。哼，你这又开始来找人的人迷路的。哇，一万多这剃刀，我操，好贵啊！H2O， 这又怎么回事？啊，这样回来。这一周其实工作上没什么事儿。哪一周有什么？又在干。What the fuck？ 哦，他在这片地方是无重力的，包括他的身体也是，因为这片东西都是无重力。不，这些矿有的时候死活挖不到。对，它瞄不准。你得就保持准心在矿身上，然后它是不是就会高亮？然后你角度标准。妈，这些矿可太难挖了。
Let's go.神器塔屋有没有神器？星空做了一件不坏事。做了一件永远不可饶恕的事情。哦，我知道了，我知道你想说。要原路跑回去。不对啊。他将永远导致，如果我以后回去玩辐射，会导致我的体验下一个层次。因为你看看那洞的质感，我刚才想到什么，我想到辐射四那个底下那个鼹鼠洞，红火箭底下那个，然后我一想，就像当年我玩完辐射四，我再回去试图玩辐射三的感觉一样，就像我现在回有的时候回去上一下七六看一下，我已经受不了了。就你怎么这么没质感？就从星空回去的话，你会感觉怎么质感这么差劲？无论是光照、建模型、贴图，总体的给你的质感也好，还有最重要的枪械手感，全完，再也无法直视。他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行。原本我要是回去玩辐射四，我可以非常享受的玩，但是再也不能。现在我要回去玩，我就各种抱怨。你看这怎么光照这么，这怎么啊？这怎么这个枪械手感是这怎么就开始了？上周我回去玩七六周残的时候，我就在七六那双管霰弹，我拿到手里喷了两下，我差点直接扔了，什么玩意？就当年玩七六的时候没有，就是虽然七六的打击感没那么好，但也没有差到我今天感觉那个地步。直到我习惯星空的双管喷以后，什么玩意也敢拿出来，再也不用了。特别是双管喷子，简直就，我操，接受不了，接受不了。当年辐射四的时候觉得还不错，其实设计手感。然后七六，因为其实它是网游，它把一些，它加了延迟以后，手感其实是没有那个辐射四好的很多时候。但是，星空比辐射四提升太大，导致回去他们玩的时候已经真受不了了。这室内质感啊，我的天哪！哎呦，大家回去看看吧。室内光照，咱别说室外光照，好吧，都不是一个世代的游戏，确实不是一个世代的游戏，确实不是一个世代的游戏。靠，那是上个时代的。这个。Ready for takeoff in three, two, one, go. Can I have a pet? A pet? You are a starship, Cora. Pets and starships don't always mix so well. 哎呦，哎呦。Fuck！ 准备发射 ，fire！ 你知道我这船有多机动性有多烂了吧？我光是倒退一下，我想给船转个弯，我倒退了半天。就是我用那个推进器反推，一直推不回来。我操！怎么是你呀、啊？他妈的，可不是普通太空劫匪。结果他只是刚刚两拨人遇到。引擎。太空劫匪。试图打他引擎试试。我还第一次遇到这个星翼跟那个太空劫匪同时。这次必须打了吧？这次没办法了，这次必须打了。就是来杀你。
不，等一下，还是避免战斗，走，避免战斗。嗯。关闭炮台，关闭。重引擎，快！这怎么谁和谁打起来了？深红舰队，靠，那我肯定帮莲子啊！上！锁定他，怎么锁定啊？锁定了，发射 ，fire。OK， 遇到他们两个打，我肯定帮 UC。在迪俄尼索斯卫星，未探索的地球地理物理特征。Everything checks out. Landing initiated.Indigenous life signs. One less thing to worry about, I suppose. 我去。天然。有毒这个鬼地方。不，这神器还会在物理，还会在星球特征的地方呀？不只是副本吗？地点。你知道星球特征的地方，就星球特征，它指的是说这个东西在星球特征方面，不是在那些地点据点方里面。它是纯随机啊，你遇到了我不一样。它不一般在洞里吗？它的特征能放哪？这特征有洞啊，原来。来个洞。那你没有这个神器任务的时候，那特征有洞吗？没有吧？就比如说我遇到那个。哦，它是有才会有洞，是这意思啊？他，你记得就是那个刷地面赏金，不经常有一个就是有个站点，就是外面有个人坐在阳台上，然后前面有个地雷的那个地方，那个地方他也会刷这个，然后他就会在其中一个墙壁那里开一个洞，山洞，都是用之前那种。石头怎么长得这么怪？这感觉都不像石头，像某种东西的化石，某种奇异生物的化石，甚至说不好。真的看起来像某种什么空中飞，当然这个骨骼这么大块，应该也有可能是本地蘑菇，咱们也说不出，反正不像石头。
地球地理特征。啊？弹幕。你妈盘的核桃。盘的核桃可还行。火山喷气口。这有火山。他妈的火山顶上放了一坨绿，哇，这个太阳为什么两边有两条，应该就是云层，有两条，好像有两条斜线一样。想好货船造什么，就造这个星际公民这种货系有，这还真能造，这还真能造。因为我看了一眼，我就已经想好了。我操，你这还真能，很像，而且估计做完以后那些货箱都有，那就挂了。你只要有那个帆什么的，就能四面挂，反正。底下我估计就挂不了，另外三个底下是，除非你把其中一排货箱改成舱室，一直连下去，底下接那个，但是有点算了，我建议还是别算了，爬楼梯爬死我。因为他这个船明显是不考虑停地面，否则也停不了。他是不停地的，这个是不停地的，他确实不停地的，就在游戏内他也是不能停地面的。哇，这个太阳投射出的一束束光芒是这个地方最特别的东西。嗯，现在是早上，现在是日出，现在是日出。看着这颗恒星，它叫什么名字？奥林匹斯星。看着奥林匹斯星像刀片一样划过这个星球的大气层，
就这样横穿而过，将光芒铺满整个赫尔尼索斯卫星，像一个巨大的刀刃，将黑暗一斩而下。其实我之前看到有人建议说是可以试试有一段时间把音乐关掉完，因为它的行星声效做得特别特别好，我觉得可以试试，可以试试，音乐也做得很好，但是你一直开着，你确实感就很难会去注意到那些环境音，如果关掉的话就不一样。我听到了沙尘被风扬起的声音，但除此之外，整个星球出奇的寂静，仿佛只有我和安德烈亚两人的脚步声而已。我听到了远处群山里呼啸而过的一阵低沉的声音。小小的石子我靠，你把音乐关掉真的有完全不一样的体验，这是真的。你会发现这些星球有多么的静，静到任何细小的环境音你都能听到，因为它上面没有别的人，一片死寂。要不我去探一下群星任务的星球。一片死寂，仿佛整个世界凝固了一样。你能听到的只有最细微的环境声，那些在音乐衬托之下你根本一点都听不清的声音。怪不得能提名最佳音效设计。但是死亡空间我过不去这卡了今年。不过它城里的那音乐才是最绝的，我能听到空调的运转声，管道里液体的流动声，脚下下水道里的微细微的水声，交谈的人声，人们的脚步声，甚至那个旗帜招展的布料声，叮叮当当，就我他妈城里的那个声源简直吓人做的。
特别是我操，我觉得主要是阿基拉城。哎，阿基拉城是我第一个感觉到，就是我在那小巷里一走，哇，我就周围所有都在发出声音，一切东西都在发出声音。山洞。其实我就是音乐已经调到70%了，但其实还是挺大声。山洞里的声音，听听。队友是不是有回音啊？ There is no one I would rather see right now. Leaving so soon. 队友，我记得在有船舱里是有回音的吧？记得我听到过的，但不是这儿。I shall stand guard while you focus. 小石子掉落下去的声音。我这上面还有个天光裂隙一样的东西。这个洞我没有见过，为什么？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个洞。滚舞的音效我就记得特别特别强，滚舞的音效给我留下很深的印象。我操！能听到每一个单独小石子被挖矿切采矿光束切掉以后掉下来的那个声音。哦，调了5%。还有那个喷气背包熄火的那个声音，你注意过到过没？嗯，它就会等你落到地以后，等一下有个低沉的那个嘘那一声，没注意过。哎，听到没有？那个听到没有？说那个低沉的那个应该是充满气的声音。我再试一次。充满气的时候，它会呲。我不确定是充满气还是哎，对，是充满气的声音。所以你其实关 UI 也没问题，只要听那个声音。对哦，我操，你这么一说，这居然还能用的。所以我一直都在关 UI 嘛，因为它这些生效飞船生效也是有，它有几把枪的位置，要是能改一下你拿的在屏幕上的位置，其实就行了。它有个别几把弹药数，平时看不见，只有换弹时候才能看得到。别的这些，你知道我希望以后出一个什么 mod 吗？这样，就是把 UI 去掉，然后把枪的位置挪一下，然后把那个充喷气背包充满的声音调大一点，然后把那个手表改成辐射四有那种 mod， 就辐射四有人把地铁手表做进来了。把手表改成你点一个键，然后你角色真的抬起手表来看，然后会出现左下角那个。你想想，我操，那沉浸感啊！抬起左腕，然后看一下手表，然后放下。那不就是那个 BB 小子另外一种？就是那个人就按照地铁做的，不是四呢？地铁那个手表可好了。我操，以后改成这样子，爽飞！哎呦！
福热斯确实应该出个 V， 不是什么福热斯，星空确实应该出个 VR 版，因为福热斯和劳根五都有 VR 版。他要是出个 VR 版，把这些东西做一下，我操！你再看看这个物品互动的可动性，和他妈的一个东西转那么多圈，说实话，我都真的怀疑是给 VR 做的。你正常游玩有必要？你不是什么显微镜这些东西？但是我觉得 VR 版要能拿起的东西还要再多，比如说椅子也要能抄起来才行啊。直接变成龙了是吧？你看 Alex 里面，你抛起椅子来把顶那个，顶那个猎头蟹嘛。对对。等等。哦，这个音乐，它这个音乐不是那个音乐的一部分。我以为这个音乐每次是，就是你进这个洞，它会给你播，结果不是，这个是神器自己作为音源发出这个音乐。对啊，对啊，神器自己会嗡。我以为它这个是坐进，相当于坐进的音，哦，不是，原来不是音轨的一部分。所以其实正常星球探索它是没有 BGM 的，没有，当然，对，没有 BGM。那你还是星爵啊，你给自己放一个，放 BGM 是吧？其实70%，60%。我知道 NPC 说听得见，主角对话选项也说听得见，但我以为他是把这个做进音轨里，我以为是每次进这个洞就播这个，没想到就是这东西发出来的而已。就是音响，原来神器是音响。他不是，他剧情里也说他会有声音，但是我以为游戏里的设计机制是说这是一个音轨，你每次遇到神器给你播。结果不是，它其实就是个广播电台的。嗯，升级了68。我觉得我们这样做很对不起那个。Enon Zor 是吧？人家用心做的曲子全他妈给你关了。曲子是好听，我等会儿会开回去的。说实话，我就体验体验。不是，但星球上本来也没有 BGM 的。但是那就是很好听啊，就是有的时候气氛一到，你知道那感觉有好多次。就比如说看到日出的一瞬间，那音乐当一下，我操！不用关。默认的音量有点。对不起 ，Enon Zor。没事，我每次进主菜单都要把人歌听一遍，这已经很，啊，给面子。这东西和我有仇是吧？对。我每次来都会把它放全挂了。我操！音乐它本来开到多少？70%，默认的时候，哦，它可以调默认直接。等等，这个默认不会把我别的设置也调？算了，80%吧。没有吧？它好像是单。语音为什么开这么低呀？我操！语音确实应该开低一点，因为它说话声音真的。哦，是吗？是因为这个？那它是不是往上调是给那些可能听力需要额外帮助的人让它往上调的？之前说我有回声，其实我语音都开到70%。那我这里有回音吗？没有没有没有，现在没有。我说你之前说我有了，开70%。我没有，我还挺震惊。看来我调的地方还挺正好。默认的。
他管这地方叫什么技能上升之地 What the fuck Ascendant通幽之殿，还是有音乐更有氛围，就他这个音乐做的还是好。你不就是音乐这件事重要的地方就在于你可以试试那些什么啊，但你就任何电影或者游戏你把演讲那一段把它音乐去了然后你会发现操，就任何游戏那种动员演讲你把音乐去了，你直接把那些跳舞那些视频把音乐去了，不跳舞本来就跟着音乐跳了所以倒不一样，对，你就把任何恐怖片或者那些动人演讲的音乐去了瞬间就完了，对，所以这东西至关重要对于气氛来说。他在播这段 soundtrack 的时候我都不想快跑，就是他这一段音轨给我的感觉就是慢下来，我不知道，反正他就是给我这感觉，所以我现在大家看我刚才都没有冲刺。我也想到的是丘吉尔的那个演讲，我没看那个说演讲的，你说演讲的时候我都想到这个。我说演讲的时候其实我第一个想到的是肯尼迪那个，就是 We choose to go to the moon， 就我一听演讲这两个词第一个蹦出来是那个。我天这傻了，让我听乐放。65米，妈，这个游戏光听音乐慢慢走都是一种享受，看着这个景色，看着如此出色的光照，这种寂静死寂一望无垠的星球表面，听着自己的脚步声，听着音乐往前走，就这么简单，还需要做什么别的呢？东西啊，哎，这个是拿的，现在是哎，这个星球它是一颗卫星，它是不是哦？它是潮汐锁定的吧？这个，我猜，我不知道啊，我怎么看它是不是潮汐锁定的卫星啊？
这个上面有这个，好像没有这个数据。就是如果是潮汐锁定的，如果它的轨道离这个七巨星比较远比较慢，它的怎么说公转速度比较慢的话，那它的昼夜就会很长吧。这就是为什么我在这上面待了这么半天，这太阳还挂在一样的地方。哎，他没有个面板能看那个潮汐锁定、是否潮汐锁定，好像还真没有。没有，我不出去。所以他什么时候能给我全新宇航服啊？放心，下一个也不是宇航。好，我直接跟你说，下一个也不一样。我跟你说，我有了正儿八经的一套不是白板的宇航服以后，我别的装备都不要了。我操！但他给的不还是白板吗？不是，我意思是不是那个初级的那个？他现在不给了我个改进型的吗？头盔。对，头盔是改进型的。当然后面确实会给好一点，但他就是没有传奇磁铁。他妈！我自己给他戳了一个地下室那一套也是白板，没用，而且那一套不好看，我不喜欢那一套。我想要的，我喜欢全新宇航服的原因是因为它大，它厚，它有真的那种现实世界的宇航服的感觉，那个大玻璃头盔圆的。地下室那套太瘦了，它的体型没有给我宇航服的感觉，我不喜欢那一套，我就想要那种厚重的那种。写实的那种感觉的，肥肥胖胖的，你可以说那种宇航服。对，我按照，反正就是给他加了一点负重，就戳了个负重，这样加的。星空里的宇航服还是太瘦，就没。你让我决定的话，我还是更喜欢为了全人类里。也就是现实里那种宇航服的感觉。我其实更挺喜欢那个边境的那个宇航服设计，我喜欢那种，就是写实大厚。那个其实挺喜欢 Expanse 你那种，就比较翻翻，只要翻那个 Expanse 我觉得一般。其实我觉得那个宇航服给我的第一印象是什么？没经费。没经费，做的好简陋，给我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就没什么。你看为了全人类里的宇航服做的，我操，那个是吧，那细节就苹果有钱了。哦，还有一个在哪里？还有什么？哦，那里电子污泥地，神他妈污泥地，想着爬泥地了，直接梦回辐射四。爬泥地尸鬼那个巨鹿，我在想我要不要用一下电磁风暴这把，该洒下水了。不是这种重武器，在这个游戏里我感觉不点 perk 就不好用，因为伤害太低了。还好，这个磁能电磁风暴 DPS 有多少？875。我还缺一种资源，应该是个顽晶，不知道在哪，应该是在冒气的地方，我怀疑。是气体。哎，这刚说曹操到。感觉很少见什么磁能减磁脉冲这一个系列的传奇，见过，除了剧名的以外，见过。悲枪回归真是太好，这是这一代比较好的一点，比起辐射四、七六，不能悲枪，我靠，全是从屁股里掏出来。虽然我理解，比如说我身上带一堆武器，你只背一个，但是起码看着我他妈是背上背了东西的，而不是从屁股里掏出来的。对。
屁股。希望以后有人做那个为了全人类里那种大宇航服，能不能把边境里的宇航服搬过来？这是不是太过分了？有点。但是不有人搬 COD 的枪，但是他们是有授权。地震了，又地震了。有火山前面。这个地震如果大家不用手柄的话一点感觉都没有，就屏幕震一下，但如果你用手柄的话它轰隆那个好久，你的手柄能感受到那个余震很久很久。219这一把现在怎么不震了？真是因为这个吗？对，挖一个阵营。哇，看这硫磺，这不这我也不知道这是不是硫磺，我瞎说，只是因为这是黄色的。我靠，看看这个星球是哪个来着？这是迪俄尼克斯。我刚刚也是来了这里找、那个、我想让他一只脚踩上去，能不能做那个动作？他好像是有，是，但是你要抓拍，不好抓，不好抓这个，这个有点难。按理说可以，我刚才看到他做出这个动作，但这不这个要抓拍不是很容易，算，就站老老实实站着来一张。哎，可以用这个姿势，倒是没问题。去一下主线吧。接个任务，这黄黄的东西是啊，这铁，这是铁，嗯，等等，不一定吧，前面才是源头吧？啊，这里只写了火山链新星地址构造，这是第一次见这个地理特征。妈，这游戏到底做多少地理特征啊？等你全部把所有的星星勘探完，你就知道。嗯，已经有人做到了，已经把所有行星勘探完。那还是慢慢温泉露台。I keep whatever you give me, yes? That is the deal? 对了，他这个
你给这个安德烈亚瓦路宇航服的话，这个头盔挺合适。这个头盔因为它是黑金的，深渊潜兵。那不那个深海探索？对，因为这两个都是黑金的，嗯，所以就很配。刚好有一个，有个卓越的吧，留着。啊、不是黑的，反正是，就主要给他配要配黑的头盔。因为宇航服是什么？瓦鲁宇航服，但瓦鲁头盔不露脸，所以我不想用。瓦鲁宇航服，我要给队友用，肯定要用露脸，起码要透明。刷出来。等以后有 CK 了，还想做一个那个。Pray 的皮耶西亚玩的地方叫什么来着？忘了，反正那个月球基地，给他一比一复刻。等那些室内建筑套组也开放使用以后，就可以用，可以做了，通风管什么的，嗯，也都可以做。或者说自己保留外观，内部设计一个啊、自己的。基地都行。等 Creation Kit， 我觉得 Creation Kit 你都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星空冒号，就类似 Garry's Mod 的一个单独的东西，一个游戏，或者说你可以把它当成杯赛的 RPG Maker， 没错吧？没毛病。你就玩 CK 自己都能玩很久，然后你还能把玩好的东西给放到了星空里去 ，CK 二。等到时候出了，那就太好了。说，哎呀，明年，哎，明年想你这么想，明年就是星空的这个，这个独立特别版 ，CK 二，它发售的时候，是不是这么一想，瞬间就舒服了？哦，明年还有星空的东西可以玩，我自己。我不知道能不能把游戏里已经建好的东西弄到 CK 里去，通过它打包成那个 PCM， 我不知道能不能。不知道。然后直接弄回游戏里。Time to push some G's。这星球马上都勘探完了，不能差这一个。Let's go。